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ebra。现在大家画面上看到的就是我的小可爱 Coco。刚才它洗完澡了，那现在正在吹干。其实呢，养狗不用花很多钱。我们 Coco 呢，花最多的钱是在吃上面，吃它的毛我自己剪，好，然后洗我自己洗。那我也不是一刚开始就是这么努力认真的狗妈咪，是因为这只狗狗很认人，好，所以我自己洗，它不要给别人弄，除非是比较特别的宠物美容师。好，那这个呢是我自制的，就用个塑胶箱，还有用这个烘焙机，然后加上梳子，好，这就是它的烘干箱。养狗狗其实不用花很多钱哦，